这个全部就是。喂，他本来回来装走。你们看，我买的这个骨头花了20块钱买的哈，里面还好多肉，你们觉得划算不？这个骨头我妈在成坨坨那鲜熬汤，你看这个位置是不是就是肉？20块钱买的，像你买个猪骨头那些是不是20块钱买的那么大呀？自我安慰还挺厉害的。你要会想，再来点盐巴哈，把猪肚能肉啊安的。你喜欢吃猪肚不，姑娘？我最喜欢吃肚肚了。最喜欢吃猪肚啊？嗯，里面装粑粑也都喜欢吃啊？它不是装死的好不好？装啥子的嘛？好之前不是装死的啊，装啥子的？哦，要装死。猪肚放在锅头边来。我们开始心肺了，弄在这个水龙头高去，等这个心肺胀满了，跟它胀满了，用牙签跟它搓，然后摸好点劲。先要炒到水才比较好一点点。我们拿上来哈，我们慢慢炖那个2-3个小时，把这个里面的精华炖出来。朋友们，我们炖了2个多小时了哈，你看这里面的骨头的话都炖得差不多了。现在我们弄火鸡就去炒一下就要得了。吃火锅吧，吃大碗，嘎。我们炖了1-2个小时，骨头汤放进来。把这些肉给它放在这里面来。整个包裹。哎呦，你咋整个碗小很的？就点肚子噻。半个就吃。我就不在这儿我双手都不得行了。懂的。这儿里头这晓得。你这弄大一坨。这个肉头你不要看到二妹，这个全部就是。喂，他本来回来装走。把贼了，好嘞。哎呀呀呀！